你凶你妈干啥？你为什么凶妈妈？哦呦，这是他的仔仔，这是喵妈妈。他在凶他妈妈，然后被他妈妈一把按住了，然后开始激烈的打斗。被他妈按的，你打的吗你？嗯，仔仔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又按住了，又按住了，哎呀，笑死我了！你打不赢你还要凶啊？你打不赢你妈你还要凶？嗯。哎呀，就这样看他们能看1个小时，我觉得。是你自己先挑衅的，现在打不赢你。被他妈狠狠的拿捏了。哦，扑尾巴日常，扑不到。就跟着他妈的尾巴打滚儿。哎，逗死了。又被他妈妈压制了，抓着一直蹬啊蹬啊蹬，怼他妈脸上去了。哎呀，表情真搞笑。琪琪也太虎了，一脚踩上去。咋的？你妈不想理你啊？欺负我呀？这又开始了呗。厉害了，厉害了，出息了。太逗了，就打吧你俩。这姐都准备偷袭呀，完了被你妈发现了。哎，出息了，出息了。
咬住脖子了。现在他正在起伏，盯着他妈妈的尾巴，开始动力了，噗！从崩扑上要跑了，又扑上去了。开始第二步，预备，用住尾巴，屁股举起了，呸！哎呦嘿，这弹跳厉害了，看他再发起。小猫咪吃来，你看它的爪子，不停地抓着妈妈，还有呼呼的声音，有2个爪子。新妈妈来接你了，我们要走啦，跟妈妈告个别。琪琪，琪琪，琪琪，把我带走了，他会好好的新生活的，好不好？这是他的小垫子。